有人问我打呼噜是病吗？首先，打呼噜它不是病啊，它只是一种症状。但是这个症状呢，有可能是某些严重的疾病引起的。你比如说心脏病啊、糖尿病啊、心梗啊、脑梗啊，反正都挺严重的。不过你也不用太担心，因为正常成年人当中啊，就接近一半人会打呼噜，而且呢，年纪越大越容易打呼噜，男的比女的能打，胖的比瘦的能打。而且每10个打呼噜的人当中呢，有9个人是生理性的，仅仅有1个人是病理性的。那生理性的呢，顶多早上起来就口干舌燥呀，影响别人睡眠，那别的没啥危害。那么如果是病理性的打呼噜呢，就需要高度重视了，因为这是一种慢性疾病，它的危害呢体现在全身缺氧性的一个多器官损害上面。那么白天呢会极度的嗜睡啊，这种问题呢一定要高度重视。那为什么很多人打呼噜他不去治疗呢？就说单纯的生理性打呼噜吧，你说你怎么治呢？你不能说因为这个打呼噜就做个手术呀，就带个呼吸机啊，是吧？这个事儿没法干。网上呢也有卖很多止鼾器的，你比如说有的是靠震动，有的靠声音，有的靠电流刺激，管用吗？当然管用。但是呢，它是仅仅在你打呼噜的时候把你弄醒啊，你迷迷糊糊就睡着了，它有可能会影响你的睡眠质量，有可能会出现一些不必要的副作用。还有一个方子呀，据说也能治打呼噜啊，茯苓、桑叶、佛手、莲子泡水喝。但是呢，这个只是一个小验方，具体到底管不管用，那得因人而异了。其实这种生理性打呼噜要想改善呢，第一呢，最好把酒戒了；第二呢，一定要减肥；第三呢，晚上睡觉啊最好侧卧。那如果你没有办法侧卧怎么办呢？可以在背上绑一个小皮球啊，强迫自己侧卧位。那如果是重度的打呼噜呢，你可以买一个那个阻鼾器啊，它是可以把你这个下颌往前拉，让你这个咽部的这个肌肉呀保持一个呼吸道的一个通畅啊。这种阻鼾器它对这个打呼噜还是有很好的疗效的。当然了，这个手术这个问题呢，因为它容易复发，需要慎重的去考虑。很多人不知道这些问题啊，可以发给他们看一看。关注我，一起走进健康生活。